姐姐，你别过来！姐姐，你别过来！姐姐，姐姐，姐姐,姐，有我在，没有人可以伤害你。我根本就不认识你，你不要逼我了。姐姐，住手！魔头，受死吧！ 因为他在你的面前叫我魔头，我看你不是魔头就是个疯子。姐姐，你现在还想不起来，但是除了你，我什么都不在乎。啊。未知，院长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穆老。 老朽静修，你是何人？为何毁我书院，杀害我书院弟子？你是那个凡人啊？那你应该知道，阻止我，就是以卵击石，自寻死路。正因为凡人愚钝，才会不惜舍身求法。随你，姐姐。 阁下神通广大，为何要为难我书院一个普通学子？不如就此罢手。普通学子，他可是凤凰。凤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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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凤！你别胡说了，我根本就不是什么凤凰。姐姐，你跟我回去吧，花荣会让你记起一切的。我不走。 既然如此，那我无论如何也要带你回去。魔头休想，休想、啊。 萧剑，你是赤日神君。今天我一定要带走凤凰，凤凰可不是你能觊觎，是吗？那今天就让我这个他们口中所谓的魔头，来会会你这个高高在上的神君。 神君竟然如此羸弱！你被封了修为，还敢跟我斗？赤霄剑需要灵力驾驭，你现在根本就有心无力。 再见、yeah. 慧智，慧智，慧智你没事吧？师尊呢？他怎么样？他，师尊，师尊，慧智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 魔族的人马上就追来了，这里不安全，你们跟我回妖境吧。师尊，我相信他。 魔族大尊的法术又狠又邪，恐怕是伤了他的元气，得好好休养一段时间。哎，未知，未知，走、啊。 快到了，哎，这是浴池啊！你看都脏成什么样了，好好洗一洗。打水回去洗吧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，别呀！我又不偷看、啊。再说了，你就在这仔细的洗，我在门口给你守着，放心。那我就更不放心了。嗯、这有什么不放心的？那要不一起洗？ 开玩笑，开玩笑的。你这刚刚经历了这么多，也很累了，赶紧洗个澡，舒服些，对吧？好好洗吧，不看你。好好洗啊。 青幻有负重任，求天地重责。起来吧，凤凰既已现身，魔界必有行动。事关三界，更关乎炎月的未来。现在我不是要追究什么责任，而是要抢在魔界动手之前，找到炎月和凤凰。青幻一定竭尽所能，戴罪立功。 嗯，刚才你说山神上报，他们最后的踪迹是在无极山附近。妖境向来比较隐秘，找不到他们的法门是无法进入的。既是如此的话，那么他们应该还在人间。无极山那边悬崖峭壁无数，地势复杂。 而颜月的灵力已经被我削去一半，凤凰又生法力浅，他们主要是为了躲避魔族大尊的追捕，或许是被困在了某处。清焕立刻前往查探。好，搜寻的过程一定要加倍小心，不要惊扰妖精，也不要伤到凡人。至于那个魔族，我们现在不要和他们发生正面冲突。清焕领命。 不要。哎，你想啊。未之呢？他呢师尊。未之，你没事吧？没想到我竟真的是凤凰，师尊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呢？先不要多想，很多事情要慢慢适应。眼下最紧要的是你的安全。 欧阳，啊，这是哪里？我们在妖境的狼窟。妖境，嗯，妖境向来不过问天魔争端。你带我们来这里，是对凤凰有何企图？不是，我是妖境的狼族王子，我对凤凰能有什么企图啊？若能取得凤凰成熟后本体上那根尾羽，就能改变我们妖族雌性稀少、血脉稀薄的处境。 欧亚，oh、yeah, 你是不是疯了呀？竟敢把人往妖境带！不是，非妖族不得擅自闯入妖境，这要是被妖王知道了，要你好看。你不说，我不说，谁能知道？谁能知道？他又不是什么凡夫俗子，不出三天，三界的人都知道有只大鸟失踪了，到时候魔界人找来，<不>是你是想害死我们妖族啊？那个、哎哎、那个，魏、那、芝、个，你别听他瞎说。 妖族确实比较弱，但问题在于天魔打了这么多年，谁也打不赢谁。妖族的态度瞬间就变得很重要，我们占谁，谁就赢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反而天魔两界呢，形成了约定，任何一方呢都不可无故侵入。因此我们妖界是最安全的，这个你们放心啊。嗯，那妖王的禁令呢？嗯、啊，禁令，什么禁令？妖王明令，妖族上下皆不可沾手凤凰一事。 你这是被鬼迷心窍了吧？我我这就去告诉妖王。不是，蓝素，蓝素，蓝素，蓝呃蓝坐你你要去告诉妖王，这我要是万一出点什么事儿，你就不担心了、啊？行吧，那我再给你次机会，<唉>只要你现在把他们送走，我就当没发生过这事儿。人来都来了，你要怎么送走啊？我不要面子的。 你这是要把他俩逼死是吧？哎，不是，别。他们的命重要，还是你的命重要啊？反正，你要去告诉妖王，咱俩就悔婚、绝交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你要是去告诉妖王，我们俩就悔婚、绝交。 我懂了，厉害呀你！我和欧亚从小就定了亲，我对他一心一意的，而你呢，什么都没做就把他的心勾走了。你误会了，哎，你，哎，人家一心一意对你，你怎么这样啊？我，你快去道个歉，好好哄哄，说不定就好了。 去去去！蓝苏，蓝苏，蓝苏，哎，师尊，快走！怎么了？又是欧亚。哥，你别挡我。 今日我非得去教训这个不识好歹的家伙不可。不是他惹我哭的，你别去。除了他，这妖精还有谁能把你欺负成这样？他狼族一直仗着跟妖王的关系目中无人，平日里我可以不计较，可欺负到你头上就不行。他是狼族王子不错，可你也是我们狐族的公主，你一片痴心对他，可他还不知珍惜，真是气死我了！今日不把他的臭狼窝打烂，我一定咽不下这口气。哎，你别管我们的事了，行不行、啊？哎。 没想到，我竟连低阶的法术都施展不了了。我果然是个扫把星，从小连累家族，害得顾城破败，如今又殃及师尊重伤。我受伤与你无关的，寻找凤凰是我的使命，我定当尽全力护你周全的。 师尊，你不用安慰我。时至如今，我才知道，就因为我是凤凰，所以从小就异于常人，以致家破人亡。可能在别人看来，是凤凰也许很荣耀，可是对我而言，身边的人都因此遭难，我还什么都做不了，以至于…… 连爷爷留下唯一的遗物我都保护不了，未知，我方便看一下吗？ 伤最要紧，等你伤好了，再帮我修复这块玉也是不迟。不，我修不好它，不是因为我受伤了。它的灵力如此巨大，你一直带在身上，不曾离开吗？我从小就能看到别人看不见的东西，有些时候还会引火惹祸上身。爷爷给我之后就一直带着。 虽然还能看到奇怪的东西，但是那些莫名其妙的火苗就是不见了。也难怪，他能压制你的凤凰异能，掩盖你的凤凰气息，所以我测你仙骨时根本没有任何异常。就是说，爷爷早就知道我是凤凰。这我无以推测，他应该知道。 你天性不凡，给你这玉链是为了保护你，所以你更应该好好的活着，不要自怜自艾，冒非他一片苦心？那所以，我将来也能成为像师尊一样的强者。嗯，可以。那这样，就能保护我娘跟阿弟了。放心，无论有多少劫难，都不要怕。